2019年的 NBA 交易截止日已过，尽管邓罗斯并没有加盟湖人，但还是出现了一支让勇士都自愧不如的球队，那就是猛龙队。打开百度 APP 看更多图片，在上赛季常规赛夺得东部第一，季后赛却遭到骑士横扫后，猛龙开始着手交易。他们将德罗赞送到马刺，换来了莱昂纳德和格林的加盟。尽管送走德罗赞一度引起质疑，但是在目前赛季过半后，威杰里的成功是显而易见的。随着莱昂纳德的核心确立，西亚卡姆等新生力量迅速崛起，猛龙实力并未削减。目前他们以42-16排名东部第二，与第一的雄鹿仅仅相差一个胜场。不过此前的猛龙还是存在隐患，大中锋瓦兰伤停数日状态未知，莱特与莫尔斯本赛季在轮换阵容里发挥平平，而这些也都在交易截止日后不复存在了。因为现在的猛龙有着让勇士都自叹不如的替补好阵。说到勇士队，除了五星首发以外，他们替补阵容同样可怕，老当益壮的伊戈和利文斯顿，还有杰雷布科、卢尼等人。勇士的替补加上首发的阵容搭配强度是全联盟头疼的难题，但是现在的猛龙完全可以与之抗衡，他们有着不输首发的一套替补。而谁又曾想到林书豪、全明星中锋小加索尔竟然会成为板凳匪徒。在这次的交易中，猛龙送出瓦兰、怀特、莫尔斯以及2024年的次轮签，从灰熊交易得到马克·加索尔，随后又交易掉了门罗、签约克里斯、布歇和林书豪等人。现在猛龙的阵容深度真的让勇士都自叹不如。首先是首发五虎，莱昂纳德、莫瑞、格林、西亚卡姆和伊巴卡，这其中新星西亚卡姆的崛起是猛龙本赛季的一大收获。在场均 31.5 分钟下，他能够得到 15.6 分、7篮板、 2.8 助攻、1抢断、 0.6 盖帽，这仅仅是他的第三个赛季，其余四人也就不用多提了。作为征战很久的老将，他们的稳定发挥也是猛龙能够力压76人、凯尔特人等强敌的一大关键。然后我们就要着重了解一下猛龙队现在的替补轮组了。小加索尔和林书豪领衔，范弗利特、阿尼诺比和克利斯布歇补充，这是完全不输给首发的一套组合。第一个就是小加索尔，五号位，为了冲击总冠军，这位灰熊队的明星中锋现在只能虚击替补。在为猛龙出战的两场比赛中，场均20分钟下，小加能够得到 11.5 分、6篮板、 1.5 个助攻，能里能外，出色的策应能力，丰富的季后赛经验，依旧是全明星级别内线的他，或许在此后的比赛中会重返首发也说不定。第二个林书豪，一号位，本赛季场均出战 19.7 分钟，得到 10.7 分、 3.5 次助攻，他的效率和冲击是有目共睹的，即使担任首发也是绰绰有余。此外就是范弗利特，二号位，场均 26.8 分钟，得到 10.5 分、 4.6 助攻的他有着不错的投射能力。而顶替门罗的克里斯布歇四号位更是受到猛龙的认可，他在场均5分钟内可以得到 3.9 分、 1.8 篮板，高效率和强悍的身体素质，身高2米1，臂展2米23，都是他的优势。此外三号位的阿尼诺比也是猛龙的一大潜力新星，年仅22岁的他场均出场20分钟，得到 6.8 分、 3篮板，而身高2米03，臂展2米20，更是像极了球队老大莱昂纳德。这五人组不仅有成熟稳重的老将，也有着运动能力出色的新星，这样的阵容也并不亚于首发阵容的实力。而猛龙或将改观常规赛神勇、季后赛表现平平的形象。对此，你们觉得现在的猛龙能否夺得东部冠军呢？